今天我们认识的四个后鼻韵母宝宝都是爱运动的拼音宝宝呢，他们在家里最喜欢看跟运动有关的节目了。说到这里，花花老师要考考大家了，你们知道在游泳、骑自行车、打乒乓球这三项运动名称中，哪些字的音节含有后鼻韵母吗？嘿嘿，花花老师，我知道，游泳的泳，一泳泳，骑自行车的行，骑行行，它们都含有后鼻韵母。回答得很棒，除了泳和行，打乒乓球的乒乓的音节中也含有后鼻韵母呢。破英乒，破昂乓，乒乓。那当后鼻韵母宝宝出门遇到其他拼音宝宝时，他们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？赶紧来瞧一瞧吧。七一昂，强，手臂粗壮，强有力。波昂，邦，核桃外壳，硬邦邦。喝乌昂，黄，秋天稻谷，黄灿灿。吃乌昂，窗，皎洁月色从窗入。同学们张开嘴巴，跟着花花老师一起来读一读吧。七一昂，强，强有力。七一昂，强，强有力。波昂邦，硬邦邦。波昂邦，硬邦邦。喝乌昂黄，黄灿灿。喝乌昂黄，黄灿灿。吃乌昂窗，从窗入。吃乌昂窗，从窗入。波嗯风，风景秀丽，美如画。日嗯扔，乱扔垃圾，不文明。喝嗯横，持之以恒，终成功。得嗯灯，一盏明灯，照前路。佛嗯风，风景秀丽。佛嗯风，风景秀丽。日嗯扔，乱扔垃圾。日嗯扔，乱扔垃圾。喝嗯横，持之以恒。喝嗯横，持之以恒。得嗯灯，一盏明灯。得嗯灯，一盏明灯。特英听，老师讲课需细听。鸡影景，六月西湖景色美。波影饼，
八月十五，吃月饼。七英，清，春雨滋润，草色青。特英，听，须细听。特英，听，须细听。鸡影，景，景色美。鸡影，景，景色美。波影，饼，吃月饼。波影，饼，吃月饼。七英，青，草色青。七英，青，草色青。思翁，诵，诗歌朗诵有节奏。喝翁，哄，婴儿哭泣哄一哄。知翁，中，中华大地好风光。七翁，穷，天地辽阔无穷尽。思翁，诵，诗歌朗诵。思翁，诵，诗歌朗诵。喝翁，哄，哄一哄。喝翁，哄，哄一哄。知翁，中，中华大地。知翁，中，中华大地。七翁，穷，无穷尽。七翁，穷，无穷尽。还记得我们今天认识了哪些拼音宝宝吗？没错，今天我们一共认识了四个后鼻韵母宝宝和一个整体认读音节宝宝。现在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吧。昂，昂，昂，嗯，嗯，嗯，鹰，鹰，鹰，嗡，嗡，嗡，鹰，鹰，鹰。红，喝翁，红。灯，灯，灯。停，喝营，停。行，西营，行。通，特翁，通。清，七英，清。过马路，红灯停，绿灯行。交通路牌要看清，过街要走斑马线。交通规则记心间。